睡梦嫁离强拆果菜市场，住户斥陈局没人性。薛姓住户坐在已经拆除的房屋上，无法想象住了多年的房子已经没了。为了拆除高雄石泉果菜市场，市政府27日在附近部署警力，并请来搬家公司。6:30时间一到，就把屋内住户强拉出来。你们自救还相争啊？业主啊，对吧？搬完住户的家当后，直接拆除，让住户无法接受。他说要负责，他负责什么？人家的生命财产安全，他怎么负责？他算什么？他是女皇吗？市政府突然的偷袭，住户根本无力招架，哑口无言。之后跟到市长官邸丢鸡蛋抗议，接下来会北上向蔡英文陈情，一定会告到底，要求国家赔偿。地方中心高雄报道。